锵锵三人行，两位都是面临着要教育女儿的问题啊。我刚刚跟徐老师学了一句，用套不用药。这个不用药是指no drug， 是英文的说法，其实就不吸毒的意思。不是避孕药，不是避孕药，就是要教育女儿用套。不是我教育，不是我教育，是他引述有一个亲戚，他的父亲对他的女儿的要求就这两条。啊，就这两天，我的要求很多很多。你都有些什么要求？哦，我那很多啦，怎么读书啦，晚上几点回来啦，要怎么样啦？你女儿现在和你住一起，在美国？不，以前她在读大学，在美国的时候，那不放心嘛，总是跟她有这样的关照嘛。但是他们美国人的关照就这么两条。哎，你不担心你女儿在外国发生什么这些个行为吗？担心啊，担心也没用啊。你难道跟他说不要发生这个行为吗？也不能这么直接说吧。那你说什么？不要在别人家过夜，带到自己宿舍里。这是他两条嘛？他说他也觉得他朋友，那个是底线嘛？对，那个是底线。用套不用药，我本来也是这样想，后来说，可是前提是说那个女儿要先有男朋友才行嘛，才要用套不用药。问题我现在开始担心我女儿没男朋友，所以我就改变了，说有了男朋友再说，先找个男人。你们俩女儿都是小美女啊。我刚才上次录像，她女儿小时候还在我腿上坐过，然后录像她女儿就坐在那边，我一直瞟着那边看。二八年华，我以为是她的一个女秘书，长得还挺漂亮。哎呀，她要不说我差点上去要电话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我这真是。你还担心她没有男朋友？我没担心，后来他有进步了。后来你没跟他要电话哈，他跟我要了你的电话。我也给他。徐老师的女儿也是哈佛的花，是哈佛的吗？校花了。校花乱做乱做，不能这样。普通学生，普通学生。对，咱们也别说人家哈佛了，咱还是说中国的教育嘛。中国教育当然还没到这个用套不用药的阶段，但是呢，在现阶段，要有检讨。有一位呢，也是徐老师的朋友。这位学者呢，名叫温如敏，对，他北大原来的中文系主任，我那时候去做北大的客座教授，就是他请我去的，他现在是现代文学研究会的会长。你看，温文尔雅，还是个儒家，敏于行，讷于言，都挺好啊。温如敏先生，但是他这五炮啊，现在激起千重浪啊。他说，中国大学的五种重病。温大夫给开了病症了，这我都不知道他写些什么。哎，我给你宣读一下啊，第一病市场化。哎，我首先得说温大夫有勇气啊，有勇气说真话。一病市场化，病例是什么？北大校园到处都是广告横幅，谁有钱谁都可以在北大找到讲台。这么说对徐老师和文道我都不太佩服。我们没花钱嘛，你们都在北大讲过啊？是别人花钱请他们去。对，大学不断扩招，靠获取学费来维持运行，办各种班创收，赚了一些钱，风气坏了，人心野了啊。第二个病叫项目化生存，病例是在山东大学给本科生上课竟然成了新闻，你听说这个吗？就现在学术生产管理体制的量化要求，特别是理工科追逐利益，这项目都有钱。对，所以呢争项目，什么学术会议、成果鉴定、资格审查、项目审批，玩手段走过场，吃喝游玩送礼拉关系做交易，成了实质内容。这个香港也是，这个香港也是哈。第三个病叫平面化，病例呢就是吉林大学几乎把长春的几个主要大学全都合并了啊。我的母校武汉大学啊，也是把好几个学校都并在一起了，这样就造成大学没个性了，没特性，办学个性和这个特色丢失。讲老实话，虽然我们台很多都是。北京是叫什么呢？中国传媒大学，就是原来广院了。但是我仍然要讲一个我个人的这个好恶吧。我觉得北京广播学院很好，多牛的名字，就像麻省理工学院，有你的特点，有你的北京电影学院，你可以办得很牛。你现在改了一个名儿，就是要什么中国传媒大学，我每次听见都像是个电大，我到今天也没分清楚。他们一说中国传媒大学啊，我总得过几秒钟，因为我觉得是个电大。你说太、你想电影学院很好听，要哪天改成中国影视大学，就是啊，这叫这个就是没有品位，我跟你说。然后第四病叫官场化，病例是什么？有的教授也争着去当处长，大学官场化，
在各种场合会看到人们互称官衔，嗯，明明是教授互称王处长什么事，就好像在政府机关马总病害是什么呢？知识分子丧失独立的思想和判断，失去头脑，失去灵魂。五个病症啊，第五个叫多动症。病例是什么呢？北大搞实验班，搞了几轮搞不下去，也没有总结，接着又搞元培学院，蔡元培，元培学院就是为了显示政绩，搞教育 GDP 啊，不断创新，搞什么战略啊、工程啊，花样让人目不暇接。病害是什么呢？折腾的效果值得怀疑。嗯，哎，你这位朋友的这五个病是不是私下里跟你交流过？他们应该更有发言权了，因为这个他在里面做行政，他做了很多年的这个中文系主任，也一度也是出版社的负责人，嗯，所以他应该都知道一些。有些呢是现在全球化后现代社会的这个通病，比方说这个项目化，这个现在的大学，香港的大学也有这样的情况，是科学的管文科。英文的统治中文，什么东西呢？打个比方哈，我们衡量马家辉博士的成就哈，他如果说写了三本书或者是五篇论文，他们认为不重要，但是他能够申请到三笔钱，这笔十万，那笔五万，那个研究项目，那当然，我也什么事情什么事情都还没做出来，就已经是最好的了。但是你知道？以本末倒置，他申请钱的目的是为了让他做研究，为了让他最后出论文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不是本末倒置吗？这个要看在哪个环境哈。假如说在香港，因为你申请到钱，申请成功了，那个已经是一个成就。怎么说呢？因为理论上去审批你的人是很有水平的，他很认真的，他审批给你的时候表示他已经认可你，所以这个部分大学当然需要认可哈。香港是很不一样了，比方说英文主导，这一点我是非常不满意的哈。那可是说回北京那个，我觉得温老师嘛，我也见过他，他退休了没有？退休了，退休了。哦，怪不得敢说话了。对啊，怪不得，因为我记得现在是陈平原做系主任。对，我记得八年前跟温老师在香港有个电台节目的访谈，他已经谈到这个了，可是一直沉默忍耐了八年，退下来了才讲。那为什么不早讲呢？那另外一个，坦白讲，真的要数的话，不仅是五大病啊。五十大病都数得出来，那最后一个大病他有没有讲出来呢？权力制度的不公平，这大家才会这样混乱嘛。听起来你只要大学官场化成了像政府机关一样的地方，官场化是后来一个结果嘛。为什么要当官呢？我好好一个大学教授，为什么还要兼什么处长那个哈？因为那个才有权嘛。那个什么处长，那个官位的权力哪里来呢？大家心里明白。你知道中国大学最近连续出的这个事儿，不都是说吗？如果你爱一个人，就让他去搞基建；如果你恨一个人，也让他去搞基建。就是大学的这个基建工程嘛，不出了好几个贪官嘛，还是贪，就是这个嘛。这两天有几条很重要的新闻啊，关于教育。一个是教育部又提出各大学要有章程法。现在国家要通过就跟每个大学啊应该自己有一个章程，就像香港的学校啊，学校是一个独立王国啊，你知道，就政府不能管它的，包括给他钱的机构不能，学校上面有个最高的总监，常常是或者是特首或者是什么最高的，他委任自己，哎，他自己一套独立的，每个学校就有一套自己的宪法，等于是有一套章程。而中国呢，多少年来学校大家都是忠诚党的教育事业，所以没有每个学校，你没听说清华有一套跟北大不同的章程，没有吧？其实都应该有，你全世界的大学都有，所以现在也提出来，北京也教育部提出来，各个大学要有各自自己的章程，而且有章程法，而且这个章程里边要规定，学校里边要有教职工代表大会，教师要占60%，各级领导要由这个代表大会选出来。等等，这都刚刚都这么说，像什么学者治校自治的方向在发展，叫政教分离。哎呦，政教分离，把治国之策用到治大学上。哎，这个教育部的这个刚刚提出来的一个，就这两天你们去注意一下，这个方向应该还是英明的啊，英明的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
这个正好咱们说的教育五大恨，不是五大恨，五大害是吧？五大就现在考研特别火，你知道吗？也是创了人数的这个记录，就是都考研。咱们这个看看有几张照片，就说为了这个复习啊，这学生复习啊，争这个座位啊，说考研真是考糊了，到这程度。你再看下边，就是争这个座位考研呢、啊。你看2011考研，这叫什么呢？这个重点拼命，不是重点拼命，这叫什么拼命来着？就是重点重占拼命啊、哦，重占就是我占的这个座位啊。你看我占座位，哦、你要谁要再占了，我就跟你拼命，跟你拼命啊！对，咱看下边，重占拼命，然后呢，占用就也是占座的哈。动辄三日必孕，他已经在上头了。三日必孕，这什么意思、啊？那这他这种文化其实很普遍嘛。我记得我去内地哈，喜欢拍照，经常喜欢拍很多公共空间也是哈，有人把它占据了，或者说停车哈，然后呢就在那边放着一个牌子，就说这是我的地方，你不能碰。其实应该是公共空间的哈。然后呢写着说谁碰了。可能有生命危险，我不负责任，你自己负责任啊！那种恐吓的种种出来，像我记得去过一个地方啊，其实香港也是有个地方啊，有个地方，然后也是它不是公共空间，它是一家商店哈、啊，可能他怕人家会偷东西，他放了一个牌子警告，就说请自己尊重自己，不要偷东西，如有违反，乱棍打死。而且乱棍打死，把你香港人看呆了。香港通常这种情况下写一个标语，就面赤不雅。对，哎，就是说你我当哎面赤不雅，你自己自重哈，就东西不要乱动。我最近到处讲课嘛，跟学生聊天，我理解他们考研的动机。现在基本上是这样，你比方中文系毕业吧，你要是不读研究生哈，你高中教不了。哦，中学啊，重点中学你也进找不到位置，只能教小学。就是说高中的就要找研究生，就要找硕士生了。哦，所以整个学位说有一个 inflation， 就有一个通货膨胀。就等于就贬值。以前你大学生毕业就有想最好要留校啊等等，现在完全没门。你大学要留校，你非得读博，要博士出来还得读得好，所以一个整个教育从精英培养变成了一个职业培训，就是跟美国的一样了。反而香港还有点精英，就台湾也是100%都读大学，大陆现在大学也是这样大的数量。所以很多尤其是农村很多家长的概念里，以为小孩上了大学了，尤其是名牌大学了，就好像这下就行了吧，哈、这个饭碗有了吧。早了，刚刚入门呢、啊。对，这大学就是技校的程度，而且也就是以前高中这样的情况，职中就等于大家都要往上。对啊，子东说到台湾了、啊，100%读大学嘛，大学太多了。对，我听、台湾100%都要读，对，几乎文盲可以读大学哈，考不上是很难的。对，然后我听台湾的大学全民义务大学吗？没有，因为大学开太多了啊、很多私立大学。我说台湾有些李远哲有些大学工作的。朋友说现在收不到学生，他们要什么好像保险经纪一样，一家一家敲门。你家有孩子吗？他要读大学吗？他们招生的广告说我们这里读书以外还可以给有机会打高尔夫球，是就这样。那另外一个新变化是跟我们那个时候读书很不一样，就是我们那个时候读书啊，80年代的时候啊，大家追学术比较厉害，政治呢外面事情有兴趣，但是活动参加很少。现在不一样，参加各种校内的学生组织非常多，学生呢在这方面投入的很多，这是学校官场化，那个学术官场化的下面，这上有心，因为你教授要是觉得自己教授不稀奇，我要做个处长才是重要的话，学生那学生当然啦，我也是做一个干部，哪怕是学生会里的干部，比我发表论文要更重要啊！而且现在有很多研究生都是直研，叫直接生的。很多这些都是在里边起作用，所以这个都是渐渐其后果、我说的是比较轻的，你要找张明来哈、给你板砖拍一大堆的。对，张明有言，我看见了。张明说有一个大学的教授，他呢倒是有勇气，敢于指控校长还是副校长，但是张明说
他却是在喝醉了以后，就是说他觉得很悲凉，所以一个大学教授是吧，说出点真话来，竟然要喝醉了才能酒壮怂人胆，才能说出来这张名片。你还有一些什么问题呢？因为大学你除了校长，还有党委书记嘛。那有的大学的级别很高的，有的党委书记，据我知道，他就是原来某一个省的二把手、三把手，你明白吧？这么高级别的人到了大学里边。你说这些干部他有很多能力很多经验，他要管理这个学校，但是专业上呢却不是那么有信心，所以呢就出现一个叫全盘应接轨。全盘应接轨，大陆现在有一套叫一千人计划，就有指标的要引进一千个在美国的教授引到中国，然后呢定了很多标准，他们收到的比方说海外，比方说我要你来评论马家辉哈，那么我就会让你说他是一个怎么样的学者，不是，他们不是，他们的表格哈会叫你填他在全世界排第几名，第五名还是第十名，他们说你以为我们是网球运动员呢你明白吗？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表格呢？那就是很简单，是外行出来的学术的评审。他而且一外行以后，但是这些政工干部吧，对西洋又很相信。对对对，你只要说你是耶鲁毕业的，你是什么剑桥毕业，他全盘接受。你要告诉他，他全世界排第三名啊，他马上。没错，我跟你说，我老是说我崇洋媚外，但是我这些年我慢慢发现，实际上我骨子里啊。我并不那么崇洋媚外，那么有些人表面上整天讲民族大义，整天什么，可是我后来发现在真的进入评价机制的时候，他们比我呀在外国人，就外国人外国个杂志登个什么，外国个文章写个什么，哎呦，那在乎的比我们锵锵三人行说什么他们在乎多了，你知道吗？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。带给您龙腾虎跃的经历，龙图大展的雄心，大吉大利的前景和吉祥如意的平安，龙与凤一起发功，释放吉祥能量，凤凰卫视恭祝您龙年大发龙威，大展龙图。45瓦能做什么？格力一赫兹变频空调，国际领先，最低功率只需45瓦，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。格力，掌握核心科技。Wherever the long road may take you.东风日产，人车生活。在刚刚过世的著名的全球的人物里面，除了朝鲜的金正日之外，其实还有捷克的哈维尔。捷克的哈维尔他不只是他们以前的总统，还是一个蜚声国际的公共知识分子，但是在他最早的生涯里面，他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剧作家。那个这个星期我们就回顾他剧作家的身份，乃至于当年整个东欧知识分子的精神面貌。陕西法门寺开卷8分钟，星期一至五凤凰卫视中文台。其实我觉得不能怪今天这个时代，就是说时代已经够好了，非常好了。其实怪以前的时代，中国人一向就是官本位的，这不能说怨今天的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呀。对，因为他这历史上全是官呢，你必须得是官。这官呢，中国这个官身上啊，寄托了一切最牛的艺术家，最牛的文人，最牛的书法家，那个颜真卿。那这是都是官呢、啊、必须是官。但有一点，什么叫士大夫啊？但有一点不同，中国过去的知识界呢，两条路，一条呢，你通过你考试直接去做到官，那就是状元那条制、另外一条呢，就是说他有一些，就等于像今天的高级知识分子，他在皇宫里边教皇帝读书啊，做高参啊，他依附于权贵。他也级别很高，但他本身不直接做官，他用一套儒家的东西来制约。西方的大学呢，从一开始建立的时候，比如香港就继承了这个特点，我非常感谢他们，给很高的人工。
他为什么给那么高的人工呢？因为他们从中世纪以后建立大学，最早的几个三一学院的西方人有个概念，说知识分子在大学里要抵抗两方面的压力，一是王权，就是皇帝，就是政府的压力，二是宗教，就是教皇的压力。有什么东西使得可以他们抵抗这两方面压力呢？就是要他的钱足够多，钱足够多，这个两面他就可以不听。所以他们这个传统一直延续到今天。香港大学，那因为香港的大学的本来是公帑嘛，他公务员体系，他一直香港的公务员一直是给到这么一个逻辑是这样。那今天当然也有些人坐以待毙，还是拍马屁，还是做生意，那就没戏唱了。那所以我意思是说，这个当然中国以前都是官嘛，可是也从来没有人说当官的不能搞艺术，也没有说艺术家不能当官。可是不管你在哪个领域，有你的内在规律、内在标准。你当官也好，你搞了艺术，你就要用艺术的标准。对，你是艺术家，你去当官，你种种行政呢要规规矩矩，不要说整天喝酒乱七八糟哈。现在是这个比较难分了、啊，乱了伦了。对，现在就为什么说乱伦呢？你教授做处长还好办，你处长做了教授，你这个论文怎么办？对不对啊？你跟接待接下来比较麻烦，这个是啊，这个像香港这个，他因为他这个薪水高是一回事，可是他也要求你种种真的跟着文明规范去做嘛。该升等的时候，你所有标准要符合，你不能因为你是官还是怎么样、那我请问你，这些年香港又培养出什么杰出人才了吗？哦，各方面科学非常多、非常多。可是问题这重点在于说，香港培出人才之后，很容易被美国挖走。那不仅是香港的问题，美国嘛，它作为整个世界的学术中心啊，它薪水高，机会高，它研究经费高。你全世界在印度有人才出来，他马上一个电话就打来了，把你挖走了啊！你香港有人才挖走的，非洲有人才他挖走，所以重点不在于说有没有人才，一定有的，或多或少。香港在医学、在法律、在有几个学科，在经济、MBA 什么，有几个在全世界的英文教育系统里边还是占很高地位的。香港的局限是它有些，比方物理、化学之类找不到工作，它没有发展的这个没有办法。另外，他讲的对，香港跟美国、英国的流通太快了，一有好机会，去到那边。接着下来为您播出《曲江楼冠文明启示录》。